疾管署帮高端做保护力报告，延续 EUA， 名嘴吴子嘉炮轰政府把国人的施打资料直接给高端使用，摆明图利，该移送法办。蓝军更提报，政府为了协助高端，还刻意修改公告。7月27号，高端送出保护效益报告给卫福部，同一天，卫福部就公告容许疾管署以公卫的名义为由，收集所有施打疫苗民众的资讯，不必经过IRB 审查，知法玩法，何物自己？为了一个高端，什么都敢做。大数据的资料分析，先前就已经决定要做了，不是为了哪一家公司。高端保护力怎么算的？根本看不到原始数据，甚至连审查委员都不愿公开背书居民。有专家质疑高端的效力，没想到却挨告。真正诽谤高端疫苗无效，是日本政府指挥中心利用重打三剂疫苗补强高端，官宣了高端的效果。应该是全民要控告民进党政府才对，做贼喊捉贼，先去告王任贤理事长。我觉得你莫名其妙到极点。全世界几乎都不认定高端有效，为何百姓不能质疑？他为什么要这样做？因为他要堵住你的。这些东西告了会不会成立？这都是可以评断的啊。你没有效力报告的话，我就可以讲你是无效。蔡政府说高端的保护力有90%，比莫德纳还神奇，不知道有多少百姓还愿意相信。记者黄怡君、林佩杰台北采访报道。海皇 XO 干贝酱，这款干贝酱呢，里面真材实料。比方说，它有这个严选的大干贝。那么另外呢，在这个里面你还可以吃得到这一颗一颗的这个鲍鱼，非常非常的新鲜而且肥美。欢迎大家可以利用我的 CTI 798的代码来上网代购。